沈先生，这些花您还满意吗？好啊。一念不喜欢玫瑰，他喜欢的是百合。请出，请讲。沈先生，那这花要不要换成百合？说是玫瑰就是玫瑰，你换什么换？听说了，你今天开局很不错，但我想你搞清楚，赢了华彩的旗舰店，并不代表心有之身会一直站在你这里。我还真是搞不懂，童叔叔难道没有告诉你，我和一念是从小就认识，我才是他的未婚夫吗？我今天来不是想跟你吵架的。首先，我很抱歉，至少我跟你暗示过，希望你可以带一念远走高飞。但是这段时间下来，我发现我自己不能没有他，我真的不能失去他。向北现在这个时候说这话是什么意思？陆家人真的是够了，连你外公害我爸爸过世，现在又想毁掉我的幸福吗？你爸的事情，我问过我外公了，他不承认。所以真相是什么，我跟你都不清楚。但是，你妈收买了童知行，背叛我们陆家，这是铁一般的事实。所以我劝你，赶紧收手吧。收手？你听清楚了，就算我收手，我妈妈也不会收手的。我们现在欧玛集团已经正式进军中国市场，如果你再不看清楚一点，以卵击石的话，我今天不想跟你谈公事。看来你真的没有了解后果。好啊，那我告诉你，你会出局，一念的一家人也会。今天我妈咪已经和童叔叔聊得很愉快了，你应该知道，童叔叔做了哪些见不得人的事情，你能帮他收拾这个烂摊子吗？所以一念和童叔叔会选择谁，你应该最清楚。谁呀？外公，我是一念。向北呢？我一个人来的，我有些话想问您。好啊，你想问什么，我一定都告诉你。我想知道陆向北来我们完美，到底是为了什么？你们的完美集团，是童知行告诉你的吗？他凭什么说完美集团是你们姓童的？难道爸爸真的跟陆家有仇？那你要回去问你爸爸，他做了多少亏心事？我只是想知道，陆向北接近我到底是为了什么？是为了报仇吗？你总算说对了一件事。我们陆家有仇必报。向北他回到完美集团，那就是要拿回属于我们陆家的东西，他就是要报仇。那就是说，他一直在利用我，他只是为了报仇。那是你自己傻。我的外甥，他绝顶的聪明，他为了报仇，他可以不择手段，甚至初恋的阴影，他都可以抛之脑后。你说这是为什么？他要不是为了报仇，他会来接近你吗？隐隐跟他原本是青梅竹马，那隐隐为了他，也可以忍辱负重，进入华彩集团，去接近沈康琪。你说，为了向北，你能做到这些吗？您是说茵茵她？事到如今，我也不怕告诉你，他早就答应了茵茵，一旦大仇报了，他马上会娶茵茵。他自始至终根本就没有爱过你，你只是一厢情愿罢了。怎么样，你满意了吧？所以你喜欢的秀真的是太棒了。子熙，好久不见，还是那么帅啊！哇，好久不见。
杨曼一朵，你来了。这场面好大啊！没见过吧？哦，开眼了。漂亮点，你那人多，不要给师傅丢人啊！漂亮点。他怎么会在这儿啊？真的人模人样的。哟，人是衣裳马是鞍的，他天天穿那么漂亮干什么呀？啊？哎，别流口水哈！讨厌。杨曼一朵，我们先进去吧。我承认，我见完美是为了报复你，报复童家。一开始，我是利用你。我的外甥，他绝顶的聪明，他为了报仇，他可以不择手段，甚至初恋的阴影，他都可以抛之脑后。你说这是为什么？他要不是为了报仇，他会来接近你吗？陆小飞这人简直就是一条披着人皮啊不披着羊皮的狼，人家陈太太老公就是为他活活气死。既然你不愿意帮我，我也不想帮了。这杯毒酒我喝下去，一死了之。师傅，为什么一念跟陆经理还没来啊？你不觉得气氛有点反常？哎呦，烦你个头啊！你看看今天气氛这么好，也许啊，向美和一念呢想给我们制造一个惊喜。妈，哎，出来。向美，我儿媳妇呢？先生们、女士们，大家好！今天是完美集团董事长童之行先生的女儿童一念小姐的生日，在这里，我代表童先生，欢迎大家光临。下面有请童董事长上来为大家讲几句话，大家给点掌声。很高兴各位今天能来参加我女儿童一念的生日晚会。今天除了我的老朋友，就是新闻媒体的朋友，还有我的这些生意上的搭档，其实都不是外人。在此，我以个人的名义和完美集团向你们表示感谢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我女儿童一念现在正在后台做准备，一会儿就会出来，请大家稍后。借此机会，我还想向诸位介绍一位远道而来的嘉宾，她就是国际上著名的家电零售企业欧玛集团的董事长杰西卡女士，以及她的儿子欧玛集团唯一的继承人岑杰西先生，有请。继承人，马嘎达儿，徒弟，你捡着宝了？不知道啊，我怎么让他住在我们家？哇，你还不开心啊？谢谢你的邀请。走，欢迎。他已经不是我认识的老二了。现在有请今天的女主角，我的宝贝女儿童一念小姐出场。
感谢，那么多的人来参加我的生日，你们一定等了很久，真的非常感谢。今天对于我来说是很特别的一天，不仅仅是因为我24岁的生日，还是因为我突然间知道了很多事情，让我到现在都不敢相信的事情。承诺有时候真的是很苍白的，他在的时候可以惊天动地，他不在了，却变得一文不值。有的女人可能碰都没碰过这个男人，就已经爱疯了，而有的男人爱都没爱过，却已经倦了。女人如果遇到一个好男人，不需要变得坚强，而当一个女人变得坚强、变得勇敢的时候，说明她没有遇到这个好男人，或者这个男人已经不在了。所以我想嫁的人，就是那种不会欺骗我、不会利用我感情的人。所以今天我宣布，我要嫁的人是岑杰喜。这样吧，我先送你回去。向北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没事，可能有些误会，妈你不用担心。你们俩是不是吵架了呀？不是，那现在怎么成这样了？这是怎么了？这是？哎呀，这一年怎么回事啊？对呀，这怎么了？你快告诉我。康姐，麻烦你先把我妈送回去吧，好不好？先回去吧，妈。这样吧，梁妈，我先送你回去。这为什么呀，向北？啊，向北。梁启烈，别说了。明烈，别拦着我。找童一念吗？你有没有发觉，他刚才的发言很精彩？童之行有他这个女儿，我真替他高兴。你们到底跟他说了什么？你今天可以把华彩的旗舰店打败，真是让我刮目相看。可是这里不是你说了算，你根本连参与的资格都没有。可是，如果你可以好好工作，安守本分的话，也许我可以给你一个发展的机会。如果你肯滚出中国的话，也许我可以给你一个全身而退的机会。你知道我老公最后的遗愿是什么吗？他希望能看到我们欧玛集团可以掌控整个中国市场，也就是说，游戏规则由我们来定，而你呢，只是个彻头彻尾的失败者。失去了童一念的信任，你将没有立足之地。
你怎么了？一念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你不是要嫁给陆向北，怎么又嫁给陈杰希了呢？喂，一朵老大，你在说什么？意念和我订婚，你不开心啊？可是他爱的是陆向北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意念要嫁给我，说明她爱我啊。我不爱你，什么？我一点都不爱你。那你刚刚不是答应说要嫁给我的吗？我说嫁给你，不是嫁，那是卖。我已经履行了我们家的承诺，也希望你们能遵守承诺，放过我爸爸。一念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你？我累了，我想自己休息一会儿。意念，他都说累了，你就让他静一静吧。都是因为你啊！一时猪脑袋。关我什么事啊？人都哪去了？杰西，一念，你们为什么要丢下我一个人？一朵，来，我要喝酒。我不要回去，我不要，我要找杰西。不对，我要找一念，我有好多话要跟他们说。有话明天再说啊。我不要等到明天说。为什么我跟一念都要被我们爱的男人伤害？为什么受伤的永远是女人？所以，我不要当女人，我要当男人。我要当男人。好好做女人吧，做男人挺辛苦的啊。走，回家。你坐好，我有话跟你说。你坐。哎呀，我话跟你说。我跟你说啊，其实我曾经好喜欢小马哥的，可是他喜欢的是柠檬红茶，他嫌我是葡萄汁，不喜欢我。我以前好喜欢坐在他摩托车后头，好喜欢。后来我就想啊，这陈杰希跟我是同一种人嘛。可是我今天才发现，他是什么欧玛集团唯一的继承人。那我是什么？我算什么东西啊？我自己不信也就算了，一念为什么要跟着不幸福？我爱杰西，爱一念，爱陆向北。为什么爱情会这么复杂，这么痛苦？那我不爱了，行吗？我不爱了，我不爱了，行吗？行不行？行不行？不爱了，不爱了，不爱了。你想干嘛？喂，干嘛？一朵老大，你没事吧？喂，别这样对他，喝多了。谁让你管啊？你还嫌伤害不够啊？我要上来回家去，离他远。
一念。我知道你会来的，有些话我想问清楚。你发誓不许骗我。我答应你，我一定不会骗你。你进完美是为了报仇吗？是。不过，你只要回答我是与不是。你帮爸爸竞选副会长，还要挟了康琪的姐姐，是还是不是？是。你让小马哥接近叔叔，是为了要完美的股权，是不是？是。我跟康琪分手，你不是因为真心想帮我，是有别的不可告人的秘密。你跟我在一起，不是因为爱我，而是想要报仇，是不是？是。不过我希望你可以听我解释，听我说几句话。你还记不记得第一次跟我跳舞的时候，你一直帮我数拍子？你还记不记得第一次抱着我的时候，你让我学会去感受人与人之间的温暖？没错，我承认我进完美是有目的，我的确是想要害得你爸一无所有。但是你一次一次的为我付出，让我思考，到底是报仇快乐一些，还是握着一双温暖的手快乐一些？我承认我敢恨不敢爱，就是因为你给了我勇气，让我学会了勇敢。同一年，我现在什么都不想要，我爱你是真心的，为了你，我可以放弃一切，我只想要你。对不起啦，是我误会了。可是昨天你如果让女服务生帮我换衣服，我怎么会都没印象啊？你怎么会有印象啊？你不知道你昨天有多丢人啊！洗手间都被你吐成什么样子了，在大厅里醉得一塌糊涂了。要不是我及时出现的话，还不知道那个小马哥会怎么样。哎，小马哥？你都不记得了？哎，你真是不长记性啊！你上次分手的时候，他伤你有多深？这次万一再受伤害怎么办？对不起啊，我忘记，从昨天开始，你就是一念的未婚夫了。那以后我要叫你陈总，
还是陈先生啊？原来我们根本就不是同一类人，以前都是我误会了。我怎么觉得你说话那么奇怪啊？我觉得你原来大呼小叫的喊我陈杰西，挺好的。怎么感觉我们现在像隔了一道墙似的？我们之间本来就隔着一道墙。像这样的酒店，我一辈子可能也不会住上一晚吧。好了，不说了，我走了。哎，你怎么这么快就走啊？不留下来吃饭吗？不了。最后我衷心的祝福你，一定要幸福快乐啊！那你也要幸福快乐，刘老大。当然，我们都会幸福快乐的。我想今天可能是我们最后一次这么近距离的说话。要不，一周老大给你一个幸福的拥抱，怎么样？哇！你在外面有什么乱七八糟的事情我不管，但是你不应该把女人带回到这儿，让人家抓住画柄，你说多难看呀！妈咪，我都跟你说了多少遍了，我和一朵老大是很纯洁的友谊，不是你说的那种关系的。你骗不了妈咪，我一看那个女的我就知道，她肯定是喜欢你。妈咪啊，你怎么就不相信我啊？我跟她是好朋友。好了好了，你跟那个女人的关系我真的没有兴趣知道，但我要告诉你，你要记住，你跟一只阿猫阿狗相处的久了，都会日久生情，更别说是一个有感情的女人了。妈咪不想让你跟那种档次的女人扯上什么关系。哎呀，妈咪啊，你说这些我怎么那么不爱听啊？一朵老大又不是什么猫啊狗的，他是我的好朋友，好不好？哎呀，放心吧，妈咪，反正现在一念已经对外宣布我是他的未婚夫了，我就一定会好好对待他。儿子，你是欧玛集团唯一的继承人，你做的每一件事情都一定要有分寸，不要让妈咪失望。我知道了，妈咪。我们欧玛集团进军中国市场一定是没问题的，放心吧。可是，那个童知晓告诉了我一个秘密，那个陆向北，居然是沈梦德的儿子。啊？陆向北是沈梦德的儿子呀？那他们会不会联合对付我们？我也是在担心这个事情。但是，童知晓告诉我，他们俩父子的关系非常的不好，特别是那个陆向北，他恨透了沈梦德。我们要尽快跟沈家的关系搞好，千万不能让那个沈家跟那个陆向北的关系好起来，不能让那个陆向北有什么机会。哟，于董事长，你少跟我阴阳怪气的啊！我要不是看在儿子的份上，我才懒得理你。你真的是为了儿子？财经新闻你看了吗？业界对康琪当了华彩集团的执行总裁颇有微词。而你们让完美集团的小卖场打败了华彩的旗舰店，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？有什么大惊小怪的？你放心，有我在，华彩肯定比你搞得好。哼！搞好华彩靠的不是嘴巴，靠的是真才实学。华彩这么多年来，从来没有输给过童志行，靠的是什么呢？靠的就是决策。先不说那些董事们蠢蠢欲动，就连外界已经开始质疑我们华彩的实力了。
那还不是因为那个陆向北？提起这事儿我就生气，还不是因为你，都是因为你。好，都是因为我。我不跟你吵，说吧，找我什么事儿啊？儿子的请柬我已经准备好了，你那边亲戚愿意请谁，你就请吧。康琪不是说了吗？不让我们包办。那你的意思是你不管了？木莲，你讲讲道理好不好？英英还没有和我们正式见过面，就大包大揽，这不合适。再说了，英英的爸妈知道吗？他们如果知道了会怎么想呢？我知道，你现在巴不得康琪马上就结婚，但是有些事情得慢慢来。行，你不管是吧？那我管，反正咱俩已经离婚了，以后各过各的。这个同一念也太善变了吧！这不正是你希望的吗？现在好像事情都往好的方面发展了。也对。喂，康琪。英英，你知道吗？一念和别人订婚了。新郎不是陆向北。康琪，我很同情你，我已经看到了，任何事情都有可能峰回路转。我希望是峰回路转，可别转过了头。前面是康庄大道还是悬崖峭壁，都很难说。你把我们结婚的消息暴露出去，怎么收场啊？还有，同一念就算和陆向北分手，你有信心让陆向北爱上你吗？不如这样吧，我们出来碰个面，把这个事情说一下。你现在有空吗？我现在没空，等我有时间再联系你吧。喂。打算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既然我们掌握了一张王牌，就要主动出击。向北，向北，你怎么了？这么久还没做好早餐呢？快了。昨晚啊，亮妈都告诉我了，那个姓童的一家没有一个好东西。也好，干脆和童一念做了了断，免得他耽误了我们的复仇大计。外公，你就真的那么在乎报仇吗？向北啊，如果你和童一念已经结婚，那我也就无可奈何了。可现在的情况，那不是我在逼你，连老天都在拦你。向北，向北，哎，我看看，向北，烫着了吗？啊，没事。疼吗？不疼。向北，才一个晚上，你人都憔悴了。老人家，你干什么呀？你为什么要逼我的儿子？他自己为感情的事已经很痛苦了，你还这么逼他，为什么呀？妈是生气。老人家，你要是能看得见，你就知道我儿子他现在有多苦了。妈，要不要去医院？不用，妈躺一下就好了。
大哥。哎呀，真有闲情逸致啊！外边阳光明媚的，不去户外走走，跟这儿充电呢。我还没有死呢，你就来给我哭丧？哼，说吧，什么事儿？哎呀，你这所宅子是真不错啊，环境又好，又有佣人伺候。我那公寓啊，连个下脚的地方都没有。现在我把股份转让了，有钱了。你呢，又急着用钱，不如把宅子卖给我吧。看来有人给你撑腰啊！充其量，杰西卡也只能把你当成下脚料。你一辈子都看不起我，在你的眼里，我永远是块下脚料。可是现在，岑夫人觉得我这块下脚料是有用之才，她很尊重我的。有用之才，别大言不惭了。如果不是我童之行，你在完美集团待下去的机会都没有。哎，少废话，肥水不流外人田，你也让我占回便宜。反正这宅子你也卖，开价。清醒点吧，弟弟。杰西卡是在利用你。你闭嘴，收起你那副嘴脸吧。你不是一样也在利用你女儿吗？别以为我不知道，昨天你对依依做了什么啊？讲了三道的，弄个苦肉计，这事儿你瞒得了你女儿，你瞒不了我。别生气，我是来谈生意的。杰西卡让你在1周之内凑钱把亏空补上，我是来帮你的。他让我还钱，他昨天可不是这么说的。他没跟你说清楚吗？还是你这耳朵跟陆向北一样不好使？滚！有些事情他要理清楚。陆向北呢？陆向北也没有来。哦，他早上打来电话说要请年假。这个时候，好像是他母亲得了重病，他想好好陪陪她。哎，那一念呢？一念来了吗？不择手段，甚至初恋的阴影，他都可以抛之脑后。你说这是为什么？他要不是为了报仇，他会来接近你吗？我的梦想是假的，陆向北对我的感情也是假的。哎，妮妮，你跟陆经理到底发生什么事啊？昨天为什么会这么突然？他说他以前不是喜欢我，是利用我。啊？等，我实在听不懂。你能不能把事情原本的经过都告诉我啊？
有没有好一点啊？哎呀，你怎么没去上班呢？我跟公司请假了。你千万不要因为妈妈耽误你工作。没有。你赶快去和一念见一面，把你们2个人的误会解开。再过1秒，我可能就要崩溃，忍不住的泪水依旧枯萎。什么是我要的结果，已无所谓。现在只想放下一切，安静的睡。梦中的梦曾经无数次去追，可最终的选择一路向北。最后什么样的结局已无所谓，现在只想丢掉狼狈，不再后退。为爱回归这种心情那么纯粹，脱掉虚伪，找到真实才最珍贵。为爱回归，把最初的自己找回。你的安慰是最后最美。